欢迎来到默克的影音小学堂之 HPLC 分析小教室，帮你把复杂的实验概念变简单。你有没有曾经困扰过，明明每次 HPLC 实验跑的都是一样的样品，但每次跑出来的滞留时间结果却又都对不上呢？变动的滞留时间可能导致分析上无法确认波峰对应的化合物为何，也可能造成波峰重叠，发生定量上的困难。只是 troubleshoot 的过程麻烦又错综复杂，飘来飘去的滞留时间过不了老板那关，还得重做实验。默克听见了你的烦恼，今天就让我们用5分钟的时间，带你轻松从实验程析图回溯实验中可能导致滞留时间变动的影响因子，把厘清问题的流程用简单的动画呈现给你，让你轻松找出问题根源，对症下药。有更稳定的实验结果，就再也不用不停重做啦。首先，当滞留时间出现漂移，我们可以从滞留时间的变化量、风行的高度以及不滞留标记的状况这3大指标，观察3种可能发生的风行变化，来检查问题的发生根源。第一种情况，指标的改变量朝同一个方向发生集体平移；第二种情况，改变量有加速或减慢的趋势，距离的差异越来越大；第三种情况，则是改变量朝随机的方向位移随机的量。有了判断的概念后，让我们一步步带你从观察实验结果的3大指标，找出滞留时间飘动的问题根源吧。第一步，我们先来检查滞留时间的变化量。若是风行的形状与高度并未改变，但整体程析图发生滞留时间的水平位移，我们可以观察滞留时间的3种变化情形。若是波峰集体平移，则可能代表流速的设定与标准值不同，使整体样品被加快或减慢流出。若是波峰有趋势的平移，则可能代表移动项的品质或层析温度出了问题，加速或减慢了样品与管柱之间的相互作用。若是波峰随机的发生平移，则可能代表溶剂的 pH 值或径向对样品中某些化合物发生选择性的干扰。再来，我们可以检查风行的高度。如果所有风行集体变高或变矮，有可能是移动项的品质或层析温度的问题。另一方面，如果所有风行随机的变高或变矮，则可能是溶剂 pH 值、冲提液或是径向的选择性影响所导致的。最后，我们可以检查不滞留标记的出现时间与形状。不滞留标记的成分不会与管柱或移动项发生相互作用，因而不会被滞留在管柱中，而直接通过管柱流动。也因此，不滞留标记的滞留时间通常只与流速或冲提液的输送有关。所以，若是不滞留标记发生了改变，就有可能是流速或是冲提液的输送出了问题。然而，若是实验的不滞留标记仍与正常的不滞留标记重叠的话，则可能是移动项、层析温度出了问题，或是溶剂 pH 值或径向选择性影响了样品的程析结果。综合以上，实验中有许多因素都有可能会影响到滞留时间的变化。出现问题时，记得检查实验室环境的温度、湿度是否影响了移动项的浓度与品质。管柱控温模组是否受到日晒而导致温控不精确？管柱是否老化需要更换？这些都是常见的问题根源哦。欢迎你截图分享本集精华。这次的默克 HPLC 小教室帮助你解决实验中常见的滞留时间漂移问题，你都学会了吗？在你的经验里，流速设定、溶剂与管柱的状态如何影响滞留时间的改变呢？欢迎点击下方资讯栏连结参加问卷有奖征答活动。若有任何跟 LC 相关的疑问，也欢迎你加入默克 Line@ 与专家互动解答。如果想知道更多 HPLC 相关的小知识，欢迎点击右上方资讯卡观看我们的 HPLC 系列影片哦。